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的这首歌呢，是蔡小虎先生演唱的《重感情》。来，咱来看谱。这首歌作词是蔡小虎先生啊，真的很棒哈。唱而优则写歌词啊，真的很棒。来作曲的是江志峰啊，这是一首升 C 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呢是1分钟62拍，1、2、3、4，1、2、3、4，第一个音呢是嗦，不过呢岳云老师在唱这个男生的调有点低，我给他升一个 key 来。嗦嗦嗦嗦啦嗦，咪咪瑞咪2、3、4，嗦嗦嗦嗦啦嗦，咪咪瑞咪2、3、4，轻轻爬起坐，地面床头啊，头呢这个咪呢，我加了转音在这里，请大家唱这个头，唱这个字的时候，唱歌词的时呢，这个转音要把它带进来，轻轻爬起坐，地面床头2、3、4，轻轻爬起坐，地面床头。啦咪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嗦2、3。啦咪嗦啦哆啦，嗦啦嗦咪嗦2、3，枕头小小担担2、3，枕头枕头枕呢跟这个咪呢咪这个头呢打得太开了应该要拉过来一点点，枕头这个咪要长一点，2头短中间长，枕头有小小担担，枕头有这个嗦呢很短，啦咪嗦啦咪嗦，同样我们唱也是唱枕头有小小，这个乌是什么？乌是它的尾音这个头的尾音。枕头有小小担担2、3，至于这个嗦啦嗦咪呢是第4拍，所以我这里注明了，轻轻的就好了来，我们把它连起来唱。轻轻爬起坐，地面床头2、3、4，枕头小小担担2、3。嗦啦嗦啦哆哆瑞哆哆，啦嗦啦啦嗦瑞咪嗦嗦咪，嗦啦嗦啦哆哆瑞哆哆，嗦啦嗦啦哆哆瑞哆哆，搁一摆来，嗦啦嗦啦哆哆瑞哆哆，窗外雨落蝴蝶落啦窗外雨落，亲像替我伫地哭。刚头前这个枕头有这个伫地就有不一样枕头小小担担2、3，窗外雨落，亲像替我伫地哭。滴滴嗦啦嗦咪瑞，滴滴嗦啦嗦咪瑞，瑞哆啦，嗦咪瑞哆，瑞哆啦，嗦咪瑞哆，瑞哆啦，嗦咪瑞哆，嗦啦嗦咪瑞，瑞哆啦，嗦咪瑞哆，滴滴装入阮心房2、3，滴滴装入阮心房2。好，唱到这里呢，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来把主歌呢，2行又多一点点，来把它连起来唱来，轻轻爬起来，
一、二、三、四。轻轻爬起坐伫面床头，心头小小担担，窗外雨露，亲像替我伫地后，滴滴装入阮心房儿。咪嗦嗦咪瑞哆啦嗦，咪瑞咪嗦，嗦咪瑞哆啦嗦，嗦啦嗦咪。好，来，用感情的来爱来，再来一次，一、二、嗦咪瑞哆啦嗦，咪瑞咪嗦，嗦咪瑞哆啦嗦，嗦啦嗦咪。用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来，这个人呢吼，来，咱大家做伙读看觅，人，过一摆，人，是不是有两个音？是，所以我在这边呢加了转音，一个小小的咪在这里。我们唱歌词的歌谱的时候不用唱，但是唱词，要读这个要唱这个人的时候呢，要把它转音带进来，人，咪嗦咪嗦咪嗦，来。重感情的爱，一世人。搁一摆来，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好，后壁即句搁一摆，重感情的人，毋愿放。停。好，我们把两句连起来，一、二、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停。啦啦嗦啦哆，啦哆瑞咪瑞儿，啦啦嗦啦哆，啦哆瑞咪瑞儿。好，后面呢又个重感情的爱，我们渐渐。等一下，然后先唱一句来。山崩地里嘛爱到老儿，搁一摆。山崩地里嘛爱到老儿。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这一句呢跟前面完全一样，旋律、节奏。歌词都一样啊！我们从副歌啊，从重感情的爱哈，叫副歌加来，唱到加第二次的毋愿放来，一、二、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停。山崩地里嘛爱到老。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毋愿放。停。啦啦啦嗦啦嗦，瑞咪瑞哆二三。啦啦啦嗦啦嗦，瑞咪瑞哆二三。霜风雪冬，嘛心温暖。这个温暖的暖呢，有个转音瑞在这里，请要把它带出来哦。来，霜风雪冬，嘛心温暖。好，这个心是闭口音哦，大家读一下，心，有吼要闭，对不对？来，霜风雪冬。心温暖，嗦啦咪，嗦啦瑞，哆啦嗦嗦咪，来一起来，嗦啦咪，嗦啦瑞，哆啦嗦嗦咪，哦吼吼吼吼。只要有你听，吼吼吼吼吼，只要有你听，瑞咪嗦啦嗦咪瑞啦哆，瑞咪嗦啦嗦咪瑞啦哆二
三四，只要有你陪伴。好，唱到这边呢，这边写继续后面写着间奏8小节，然后反复记号表示我们第一次唱完了这里有看到高帽子1、高帽子2，高帽子1呢就是陪伴要唱4拍然后间奏8小节，然后反复从哪里呢？反复记号的起点在哪里？在最前面，轻轻爬起，坐伫面床头，又一直唱，唱到这里只要有你，只要瑞咪嗦啦嗦，只要有你陪呢又请跳那个高帽子2，盘2、3、4、1、2。重感情的人，又马上接副歌，所以第一次唱到这里陪伴，间奏8小节，反复第二次又唱到这里，只要有你陪，请跳高帽子2，盘2、3、4，又1、2，又重感情的人，又接副歌接副歌呢就唱到哦吼吼，哦吼吼，只要有你，只要有你做伴，安尼这首歌才有唱完我们这里有写着全曲演唱2遍半。好，第一遍唱完了，我们来唱后面的2遍半，来从头。轻轻爬起，坐伫面床头，2、3、4，枕头小小淡淡，2、3，窗外雨露，亲像替我伫地后，滴滴装入阮心房，2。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不愿放。山崩地离嘛爱到老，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不愿放。霜风雪冬，心温暖。哦吼吼，哦吼吼，只要有你听，只要有你陪伴。2、3、4、1、2。重感情的人。是人在这重感情的副歌要接这里，对不对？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不愿放。山崩地离嘛爱到老，2、3，重感情的爱一世人，重感情的人不愿放。霜风雪冬，心温暖。2、3，哦吼吼，只要有你听，只要有你陪伴。2、3、4，停。这样呢，这首歌唱2遍半就结束了。这就是我们今天介绍推荐给大家的蔡小虎真心家己写的歌词，这首歌重感情，好听无？大家如果喜欢呢，岳云老师介绍给大家的好听的歌曲，欢迎到YouTube 频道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来订阅、按赞，并用力的帮我们分享。您的支持就是岳云老师努力最大的原动力。我们下周再见，拜拜。